好，其实今天总统蔡英文在下午就来到了彰化的园林来赠送匾额，还在庙口来开讲，帮忙自家的县长和园林市长候选人来拉票。但是呢，没想到有一个阿伯突然冲到台下，向总统来下跪，慰安人员立即上前把他拉下台。总统，来有信心吗？总统蔡英文还站在台上，一名头戴粉红色帽子的阿伯突然冲出来，跪在地上，大批维安人员立刻出动，强制把阿伯拉离现场。你到底跪了是要给总统申请情哦？嘿，啊，为着什么大事？本来啊，因某讨客呀，个孩子呀。嘿，啊，所以你到底他跪？没去做啊。阿伯拿着不起诉处分书来到现场，控诉他没办法接受司法结果，要总统帮他主持公道。民进党园林市长候选人陈秋荣也赶快下场关心。我知你感觉足袂公平，啊，不过你像安尼做吼，讲实在，因为总统嘛爱遵守法律。阿伯提供的判决书清楚写着，因为已经过了20年法律追诉期，所以不起诉处分。蔡英文19日到彰化园林寿贤宫赠送匾额，也带上县长候选人黄秀芳在庙口开讲。离场时，维安人员包围四周，紧紧将总统围在中间。选前最后一周，时节敏感，不能出差错。虽然阿伯只是要陈情，但是意外插曲也让现场民众吓了一跳。记者黄柏轩、林宏吉、林一峰，彰化报道。